马不停蹄的跑了一圈儿，这回还得和大家那个亮货，这回是真亮货了。哎呀，憋了好长时间，把东西该吃的都吃了。现在基本上弹尽粮绝了，冰箱都空了。主要是和大家汇报都吃啥。有好多人都说，一看我们买那些东西，你得啥时候吃完呢？你看啥时候吃完，现在就没了。这个鸡蛋呢是白皮儿的、红皮儿的倒着吃。先给你们讲讲啊。哎呦我的妈，今天可真没少买。我上次买的骨头不是做酸菜都吃光了，骨头吃光了，酸菜也吃光了，这就冬天的东西结束了。今天我又买干啥呢？我不有白菜还有大豆菜吗？白菜汤、大豆菜素泊汤，就是这盒骨头。还告诉你们一下这盒骨头多少钱？10块2毛3，老新鲜了，蛮好蛮好的，在中国那个大超市买的。茄子是多少钱？就买了3个茄子，这茄子真是不错的，但是和我们的东北那茄子两回事儿，不灭不黏糊。我今天我这给你们主要是汇报啥意思呢？我俩现在买东西吧，因为你这个老年生活，你的那个收入啊，老人都算计，这是肯定的。咱省下钱干啥呀？咱得出去旅游了。现在这不家里没活了吗？所以你这个打法和生活的节奏要变。我们其实还有一点那个就是叫地瓜粉呐。今天我们那个路过那个上政府嘛，去办那个换地址，就是顺便挨着我们那个韩国店，我们就去了，便宜2块钱。我说的买回来，咱搁车房也不用打开啊。这个粉条，其实我跟你讲，真正好吃的粉条还得是我们东北的那个土豆粉，那个晶莹还筋道，还那个透亮丝分的不碎。我看网上有好多人卖那个买那个农民吃那秃噜秃噜，我还是喜欢吃那样的。这个要时间长了，第2顿就基本有点粉了，没啥意思。这玩意儿也不是咱们就从小就爱吃那个，就那个好。你没看我们那德莫利炖鱼那粉条子，红红莹莹的，哎呀，亮晶晶的，真好。回去吃吧，在这儿是没有啊。尖椒，我们不还有一块腊肉吗？我说把它炒了，他说那就买几个这个辣椒，就得颠对着吃。上次他那个腊肉是搁什么炒的，也蛮好吃的，现在吧，基本上啊，我跟你讲，我们就是不管到哪个商店，有打折的，有促销的，这就是老年人的购物原则，不像年轻人，人家的脑瓜不寻思就买了。哎呀，这东西，这个广州大酒家的东西最好，它这个素的糯米鸡，买2盒才4块不到5块钱，所以这个就得买。这个我要炒那个小油菜，我还有一点，就搁豆腐泡，跟广东人学的炒，挺好吃，买个馄饨皮儿，我喜欢就是剁那个鲜虾，再搁一点肉馅儿，搁点姜末。哎呀，早上吃这个最舒服。这2个是促销的价，老李给选的。我讲讲这个啊，我吧这一阵儿吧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就饺子好像没啥油丝，我现在还有个毛病了呢，敢吃肥肉了。上次买那个烤鸭，那个皮儿原来我都扔，现在我就敢造了，可能是缺，你说对不对？缺就吃呗。我呢就这回就跟老李说，我说咱俩往那边去吧，咱买半只鸭吧。我说这我怎么饺子好像空的捞的，完了他说那行。结果呢先买了半只鸭，这半只鸭我也不知道多少钱啊，他给剁的。完了之后上速冻的地方，看着来自祖国的广式的烧鸭啊，这个今天特价，老李反正我不知道这个是多少钱打折，也是论磅，他就我在车上问他，他就说买这个半只鸭呢的钱是这个的多1倍，
就比如说这个是5块，这个是10块，这个就5块啊，就这个意思啊。哎呀，这大鸭子可沉了，你说我们怎么吃呢？我俩在车上就开始研究，准备把它解冻了以后呢，用那空气炸锅给它剁一半烤。老李喝酒这回有下酒菜儿，我就愿意啃呐，这不是都满足了吗？老李在下边干活，你上来瞅啥？找东西。好，今天上那个韩国店，这个苞米正常的是6块9毛9这一袋儿，这个是彩色的，今天是4块9毛9买2袋儿。哎，4块9毛9买一袋儿吧，是买一袋儿，别瞎说，这玩意儿有时候说犯规呀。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就是我说的那个老外那一大袋子卖，就是烙那种pan pack，就是发面饼，你什么都不用，你就搁水、鸡蛋一个和，就暄暄乎乎的。我说那个大袋子吃不了了，现在买这一个小的。今天它也是促销，老李说你就买个这个小的吧。我说好，买一个西葫芦。哎，老李，你说这西葫芦怎么吃来的？就汤啊。他说给我做那个就是搁小韩国那个我们不买那个汤料了吗？切点这个，搁点香，搁点那个金针菇，买了金针菇，那个搁金针菇，搁那小干鱼儿，搁豆腐，搁点西葫芦，就西葫芦就也就切这么一疙瘩，剩下我干啥呢？我上次不买那韭菜还有吗？再加上西葫芦包饺子。现在什么都不能量大，最好是一顿吃完饺子。但是我们哪次都是还能剩早上的搁油煎，完做点苞米面粥。这是又买那个几个小地瓜，真的，我告诉你，我小时候就是这种小地瓜，你看多好，这叫地瓜，整那老大。现在我跟你说，别贪大的东西不好。买了一个在韩国店买了一个青皮萝卜，我这个不是做菜的，这个就是当水果吃，咔哧咔哧咔哧。我上个礼拜吃了几个，大上个礼拜，我就愿意吃这些玩意儿，牙好我就愿意咔哧咔哧咔哧。这咋就介绍不完了呢？这个黄瓜上次买了3个吧，我一顿吃饭我就切一半儿，你看我猛不猛？咔咔咔，就也不拌调料，就那么咬着吃。现在还剩1根了。说老李那得买，他说买小的，我说不，买这个西红柿啊，这是老外超市的。我们一般就是把它切了拌沙拉，空口吃吧。现在好像怎么回事呢？不怎么感兴趣。哎呀，晒不完了，你看，有机菜花买的，老李说不买了。哎，我说要买。买了几个橘子，买啥了？腰花，这有1个多月，1个半月了，快2月了没吃。我们都是什么计划？不是老吃，偶尔的吃这个东西还是对的啊。你不是老吃的东西就这不是那个金针菇吗？做汤用的。这个吧是那个上海的荠菜包。其实这个要我有荠菜我也能做，我就说，哎呀，3块多钱吃个碗吧，咱就是调剂。早晨一热，你吃俩我吃俩，是不是？什么样都得吃。这个是刚才那个素的那个什么一对儿，买这一对儿糯米鸡，我们喜欢吃这个。9毛9，三头蒜，多了不行，看看有没有啥的变戏法，能不能再变出来点啥？谋了。我这是给你们晾完货，我顺便讲一讲啊。我这2天吧发现那个，我们发节目，先这么说啊，我们发节目是在抖音上发，完了呢就是同步到今日头条。最近发现什么问题呢？我们也投诉了，就是今日头条还是正常的播，抖音呢就给我们停顿了。我呢就
这又开始睡不好觉了，就是我这不能有事儿，我就寻思怎么的了呢？犯啥错误了？但是我们知道，抖音你超过15分钟，它咔嚓就给你断了，啊。那么今日头条你伸点胳膊伸点腿都没有问题，现在我们不敢伸，因为和抖音它是同步的嘛。最近我发现他俩好像分开了，我们投诉以后他就说别着急，别着急。我告诉大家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们是隔天播出啊，这个是没有变的，除非我们离开这个家，上其他城市，上其他国家，这个网络就不方便了，这个时候的节目就不能保证了。但是我们在家都是隔天播出啊，那怎么办呢？你们要想看节目，今日头条肯定是有的，抖音呢也可能迟，这应该是迟，它给你扣若干个小时吧，反正你要不着急也能看着，这就随你们的便。我只是顺便的告诉，有好多人就在这等着，我也知道那个滋味。我要盯谁节目，我也是，哎呀，看他发没发，看不等等，就是时间是大把的嘛，所以你个精力呀、注意力呀，你喜欢的东西就这样，你喜欢东西你就老关注呗，这个都很正常啊。再顺便说说，就是现在，哎呀，国内外到我节目的，就是我也生气，但是这会儿呢，我也是整不明白，这会儿我弄了一身骚，人家说我不对，网络说我不对，那我也不明白呀，那就算了，以后我也不能多说啊，自己有自己的打法，反正你要整我整不过你，我就撤退呗，就是这么简单的事儿，不能多说了。你看这家摆的啊，你说我这收拾入冰箱还得一阵子，补充一下，我刚把这些都装到冰箱里头。这个忘说了，这个金枕头，这个原价是19块多，就20块钱吧，现在是12块9毛7，就13块。今天是特价，我老想吃这个。我看节目的黄老师说吃，说好像呢还有人做节目都说买一次就200多块，原来哪有这么贵？我们原来我也买过，没有这么贵。这是一个，再一个啊，说那个鸭子，那个半只鸭呀是22块9毛9，就是23块。那么我们买这个全的烧鸭才23块4毛1。那就是基本上一个价，这个是吃半只，那个吃全只，但是那个重啊，那个大呀，馄饨皮儿是3块3毛9，就今天这油价涨了1块4毛6吧，是4毛几，这油突然间上次加油还1块3毛多，你看你就不用说中国大超市买多少东西这么长纸条，这个是老外的那个超市买的，这个就是韩国店买的啊，基本上都介绍到了啊，有的时候也忘，也是还有酸奶，今天我就买了，一次就24个，我这是一会儿吃的，没有多少，现在你看着挺大，照以前差老了，就补充这些吧，吃这个，晚上吃这个，明天吃这个，挺好。对，老李你就得这样，我不能搁那个盒里吃。这是我蒸的发糕花卷剩的2米饭，你看看俺们丰不丰盛？买了就吃，老李讲话了。今天就暂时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次见。